请问尊者，缅甸马来西禅法的甘观是什么禅法？这个禅法我是充满感恩心的，因为我从90年到95年都在修这个禅法，所以我是要感谢这个禅法对我起的那种启蒙作用。这样诶，但是呢我们有一个原则，当我在修跟着抛下都在修这个直观禅法的时候，我有一个原则，就是我对别者修法基本上是不想评论的，因为这是评论的不好，不要去评论，因为我们自己教，我们专心教，我们觉得我能够给你一个方法让你进化那就好了，不要去评论。其实每一个其实很多东西它有它的某一个因缘，在某一个时期它帮了某些人，帮了某些人。比如说如果我不是这样子，我就不会走进入门。真的，我大学时候就会想我要出家，我要出家是因为我修了这个，我有感触很深刻，我要修行。可是后来当我去到巴澳的时候，我在那边人家立我为禅师，可是当我来到巴澳的时候，天哪，我还有很多东西不懂。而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要踏踏实实再从头再来过，所以我从头来过，所以是这样子而已啦。好，可是很多东西都有一些进化的作用，你不要看有些时候你看那些西藏的那些老太婆，她只是拿起一个转经轮，她天天转，她相信这个东西转了过后又有功德，对，她带着善心，还带着信心，她真的转转转转转，她就慢慢的累积那个信的力量，累积那个法缘，也是这样。但是我们知道原始佛教释迦牟尼佛时代几时教过人家这样子转？没有啊，很清清楚楚的，没有人教过人家这样子转。可是我们不要去讲，为什么呢？我看到很多老人家真的是，我在印度看到那些藏人老老实实天天，当然有些是一边转一边聊天的也有，但是基本上很用心去转的，他真的是有一种善良了。我们去托钵，他们很高兴要照顾我们，他心很善良。所以现在是这样子，我们其实很多世间的很多东西，包括现在他们讲什么，我们马来西亚现在蛮流行什么弟子规、是什么净空法则推广还是什么，我不知道，好像是这样。也很好，我读了一下也是教人家做好事啊什么，只是很多概念他的问题是他灌输很多概念在孩子的心中，所以有些孩子就是照着那个概念做事，中规中矩，很优秀，会很优秀，但有些时候就框着了那个思维，他有他的问题。我对弟子规我是觉得蛮好的，教人家怎样对长辈啊，对什么事很好，我看一下蛮好的，这是孔子的嘛，据说是好的，可以教把一个孩子教到好好的，很得体。可是如果能够再教那个孩子就近法的话，他以后的思维就不会给这些概念法框着，这样子而已啦。所以都很好啊，没有，我们没有说不要有这种想法啊，都很好。所以我早期是从北传佛教入门，后来修了马哈西，后来就跑来跟着八号禅师。藏传我也知道一些东西的。所以对我来说呢，很多东西很多教法它真的有帮到人。但如果你问释迦牟尼佛教什么，如果你要问能不能解脱那是另一个课题了。那你自己去想咯，我们只能提供我们的教法，你自己去思考，自己去理解。通常我不要去讲。通常我不要去讲，你们自己去想就好。其实当你有点理解，深入的理解的时候，那么你真正的去探索，你自己会慢慢会找到答案，这个比较好。对我来说，我之所以会毫不犹豫的很勇猛的转过来修学八号禅师的禅法，是因为我已经出了家，我已经把我整个生命奉献出来交给法了。所以如果，所以我当然对我所付出的劳力，我的奉献，我的生命，当然我是希望得到最有价值的那个成果啊。我当然不要草率的给自己这样子已经整个生命付出去了，当然要好好的奋斗啊。所以当我们这样想的时候呢，所以我对自己的选择就有不同的要求。但是很多人其实只在生活里面他也忙，一年也只有三五天七天，那么其实你散散步慈行啊，祝福大家也是很好啊，也是不用修很专门的慈悲心，就是心里面每天对人家起善心也是很好啊。可是我不同啦，我是因为我自己的想法是
我付出了我整个生命，当然我是希望给自己最精准最原始的磨练，这样子而已。所以基于这个原因呢，我们自己走我们要走的，我们选我们要选的，但是我们对于别人所做的，我们有一种尊重。如果这个让他的心感觉到安稳，感觉到清净，由他去。我的想法是这样，所以基本上呢，就是不想评论别的修法。